行了。你怎么睡这儿了？听你这话，像是不想我睡你这屋里似的。不是，该起了。这天还没亮呢，再睡一会儿吧。我这个招了新人，你若心里有什么不痛快的，尽管跟我说啊。也没什么。我刚入府里的时候，一来是不知道你的难处，二来也是没能通晓家里上下的境况，怕杂人多不好摆布。如今我已经知道这个府里的处境，父母当面说着，隔壁斜眼瞧着，不好出差错。横竖我知道侯爷只疼我的，就让我掌管家，这凤仙自然得盯得住我。等以后局面好了，再把他打包。我怎么觉得你一点都没吃醋？不吃醋呀，不吃醋难道不好吗？不好，起床。方才园子的监管来说了，再有个10天半个月吧，园子也就完工了。我算了算，也是拖了2个多月了。再这么拖下去，只怕旁人会说闲话。我想着，等到院子完工那日，就开府设宴，也就得了。你是当家大娘子，你说什么就什么。那日可是大宴，往来的亲朋高眷都会来。侯爷，你可要留着空在家待客才好。这消息一旦放出去，就有人来拜府了。拜府？伯府当日来不了的，不想来的，怕来的太招摇的，都会在那日子之前提前来拜你这个大娘。这么早啊？若是热灶，哪怕是当下6月，也有人赶着来烧。侯爷果然高明，只怕这火烧太旺了，会把灶给塌毁了。
所以你得把好这个灶门，不是谁来添柴都让的。占为朝廷之余，何府之宴也是朝廷之余，那侯爷可要多加当心才是。如今，咱俩是在一个灶上。那咱们一起当心。何府大宴你说了算，隔壁院里几个你可得当心啊。我知道。我从小父母不慈啊，这你也是知道的。嗯。我父亲虽然对我苛刻了些，但不管他爱我，还是恨我，那都是真的。不像我那继母惯了张画皮。可为什么我对我继母远不如我对我父亲这么暴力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继婆母是外人。没错。我继母是我父亲许仙来的，他有了自己的孩子以后，把我当成眼中钉，牵扯到他们的前程，就希望我死得快一点。他这么可恨，但我却知道他是一个外人，所以我心里就没这么疼。可老侯爷是你的亲生父亲啊。我从小就觉得我父亲是我的天，他如天神一般。我敬他，爱他，不管他怎么对我，我对他总有一丝指望。我觉得总有一日他会明白我，理解我。可是到了最后，我的希望彻底破灭的时候，我才觉得这么的痛。因为我觉得他天生就是应该爱我的。我明白。义父明白。你是我娘子。明白。我自然待你，也是以地看天，以星看月。我敬你，爱你的。吃饭吧。我说错了吗？你还没开窍呢。石头，哎，侯爷，这么早上朝去啊？早什么早，还早？侯爷这怎么了？好像有些古怪。昨日就气息多奔，可能朝堂上的事情多有操心吧。石头又给你带东西了啊！南北铺的樱桃煎，大娘子尝尝。南北铺子的。不错。南北铺子的好吃。是啊是啊。过几日园子就要完工了，家里要设宴款待，这果子好，到时候让密监局买些来摆设。好啊好啊。还有上次那个苏奈花也好，再加上这个。哦，没错没错。燕草，过来。把这个菜端到前面去。丹爵，大舅。按种类放哈。嫂嫂慢点。来来来。
好小子，你这2个宅子合在一起，实在是大呀！大也没有，还好新修了个园子。嫂嫂，好好看看，我们这些粗鲁男人哪懂什么风呀？嫂嫂，看看有什么不好的地方，你告诉我。你暑假还没走呢。侯爷太客气了，这都是你家夫人一力修的。都是他弄的，我懂什么呀？来，让一让，探路了啊！让一让。你家的轿子。官人晚安。呀，这位就是姐姐在世的时候常提到的顾侯爷吧？侯爷晚安，乔迁之喜，幸福同乐。哦，这是王姬的3妹妹，前些日子聘到我家的。既然将军有妾伺候了，就恕我回家安置了。哎，嫂嫂，不可。姐姐，你就放心回去吧，我肯定会伺候好官人的。你倒是想让我回去，可我凭什么要走？丢人的又不是我。姐姐，你可千万别怪官人，是我自己看了腰帖，非要跟来的。你这怎么回事？你这是打张家的脸。正面，你带个妾来，这不合理啊！五丫头怕坐不稳胎，特意让我来给你告个罪，说她来不了了。还有咱们家长柏，这会儿他又去翰林院伺候去了。他说你们家姑爷知道他不喜欢这种场合，就特意没送帖子，真是知心。他们2个遇着，总有说不完的话。是。哎呦，哪里？哎，怎么你还请了他来？人有2张帖子，一张帖子是给吴大娘子的，一张帖子是给四姐夫的。我到了府里，说四姐夫陪着吴大娘子去泸州买画了，那帖子就自然也没送成。感情你是算好了去给他送的帖子吧？前些日，侯爷特去同四姐夫说，吴大娘子买的那幅画在你们夫妇俩就是故意。可转天，我那婆婆就将一张毒帖送到了我四姐姐的手上。你这个婆婆，她可是有名的狠，那在后院很说得上话的。我记得严小伯一家分家产，还特意请她去坐镇仲裁，这亏的是个继母，要不然你这日子可比我都难过。是，要不他们家这分家呀，1年也没个决断。哪里？我哪能有什么决断呀？打从康家入了京，我就隔3差5的回去一次，还是次次都能看着姨妈在席上坐着。大娘子姐妹情深，这也难怪。往日数落你那些话，你都给忘了吧？那不然怎么办呢？人家呀，这不是错爱，把我请去做个见证。哎呦，人家是一团和气，正正亮亮的就把事情都已经办好了。我呀，不过是跑了2天，饭吃。葛大娘说，厨师都已准备停当，吩咐一声即可开席。只是太夫人手下的多番过去瞧，所以都给拦了，只怕是有什么事。叫咱们的44局跟那边的446局说一声，就今日一场戏，做完了，大家都好好歇着，这院子自然是要归还给他们的。是，
妹妹，我先走了，你先忙着。娘，我先去去啊。娘，这真是，你怎么能跟他们在一起这么亲着说话呢？恭喜婶婶病符之喜，今日场面这样大，只怕是要累着婶婶了。快别客气了，怪我眼拙，不知这位是？这是我们申大娘子，咱们是齐国公府小工业的内眷。原先在先玉回发丧的时候，远远的见过婶婶，只怕当日婶婶事儿多，没见着我。原来是郡主娘娘家的。你有二府虽有亲，却早出五服，什么婶婶不婶婶的，可别提，这无时羞臊我了吗？里面坐吧。听说婶婶自幼爱说笑，叫人听了如沐春风，喜不自胜。可我却是无用的，怪人一直郁郁不乐。可我又不知该如何开解。夫人，刚刚武大娘子叫咱们过去。那边哪有武大娘子啊？大丈夫，志在四方。腾哥现在正是报效上进之时。我虽是女奴之辈，可我也知道，朝堂上诸事繁多，腾哥是忧心朝务，正是上进之举，总不好日日斗碟儿画眉毛。你们夫妻二人互敬互爱，阖家昌顺，这就是最大的正道。你说对吧，侄儿媳妇儿？啊，对。哎，你们这些孩子好，我们这做长辈的也就放心了。婶婶说的是，可我们家怎比得上叔叔？如今当红得令，春风马蹄。瞧瞧这人气，这场面。二叔如今官运亨通，婶婶也是风告之声。这有话说，月满则亏，水满则溢。叔叔婶婶如日中天，也要小心才好。四姐姐既是攀上你，自然也跟你说了不少我的事儿吧。婶婶是最娴静不过的。人人都说，我嫁入侯府是高攀。便是今日，短短几个时辰，就有7、8个大娘子来跟我说我有福气。可谁知这宅院，一是要打发闲在这院子里2、3年的妾室通房，还有凶狠外室为家里留下来的唯一一个孩子。2是要去应付这美名在外的续弦继母。这家里边更有雕牛7主，庄园满帐。我一个庶女出身，无靠无挂的，入了这府里，便也是寸步难行。你说我若撂不开这些，这日子愁也愁死了。我也听婆母提起过，侯府也并不清闲。这世上，
对咱们女子的要求太高。若我们女子再去为难自己，咱这辈子可就真没法活了。哎呀，夫人不觉得同我讲这些交情延伸了吗？很多事情都是交深言浅闹出来的。如今，咱们把话说坦白了，彼此心里都有个数，日后也就没什么失望不失望的了。把话说坦白了，若是把话说坦白了，黄粱梦醒，又该如何？统管事的说，西院、南宾院再加2座，让引客的看着点儿，别让光禄大夫刘家的和太学院高大人同喜。前些日子2家刚闹了官司，别让场面太难看。是。他一个人跑不过来，你们2个去帮帮他。大娘子，咱们去歇歇吧。我去要一碗豆花来吃了解解渴。小桃，哎，你去找一下小公爷。小公爷，就说我有话对他说，让他去西廊桥等我。姑娘这不好吧？他把事儿都闹到他娘子的面前了，若再含糊下去，非有大事不可。你放心，我有分寸的。康家妹妹啊，真是有意思，真是热闹啊！哎，你家这个樱桃煎味道怎么不一样啊？哎呦，老姐姐，快别说那个了，放下别吃了。怎么了？哎呀，我们家二媳妇儿呀，说我年纪大，怕我累着，就接手操办了这席面。不知道她在街上哪个铺子做了这家樱桃煎，总归不是我们那家蜜饯局了。现在这家里啊，上上下下的都不是我做主的。哎，这席面上要有什么不妥的，老姐姐们看在我的面子上，多担待啊！她一个庶出丫头，能嫁到你们侯府，已经是通天的福气了，怎么还这么不懂规矩，瞎闹腾？我说你呀，就是心太好，为人太好了，你纵的他们都无法无天了。我老了，也失去了倚仗，现在是二媳妇长家了，我呀也落得个清闲，她呀也该历练历练。你家二郎啊，如今又疼媳妇，又是官家肱骨之臣，我那嫂子啊，毁得跟什么似的。早知道啊，她浪子回头的这么利索，就该把我那侄女儿许过来，省得这如今呀，3天2头回家闹腾，说姑爷呀混账。不是我说嘴啊，你家侄女若嫁过来，可未必能有他家这么好的日子过。这怎么说呀？我这姑娘啊，打小就没有亲妈，我那做嫡母的亲妹妹，本想把她收到房里去养，可是没成想，人家呀就没瞧上她，一转身啊，跑到老太太房里过活去了。哎呦，那麻利劲儿啊，骑单骑兵都追不上呢。还真反了她了。哎呀，我这每次去盛家呀，这庶姑娘就端出嫡姑娘的派头来，几位姐姐都不敢惹她。我也是多嘴说了她2句，没成想，她竟跟我翻了脸。我想这家里总该有人训斥吧。人家讨好了老太太，拿着对牌钥匙管起家来，连我那亲妹妹正房大娘子都给比下去了。哎呀，我是老了，
撑不起来了，也落了个清闲。可眼下图了清闲，步步退让，这往后的日子只有更难过。大侄女儿，你是英国公家的独生女，你怎么会理解我这个做后母的难处？现在老侯爷没了，大郎也没了，二郎袭了爵，我又不是他的亲生母亲，我是说什么都有错，做什么都碍事。算了。哎，大郎媳妇邵家大娘子怎么没出来呀？二郎媳妇那脾气，又做主惯了，吓着大郎媳妇了。气虚，心悸，我就让她在后院多躺躺，免得出来又被吓着了。你们越是软弱，她岂不越是霸道？难道我朝就没了王法不成？算了，我都是半截入土的人，我只要忍下了这口气呀，大郎媳妇他们孤儿寡母的日子就能好过些。他若是敢来惹我，定要啐他一脸。哎。六妹妹，小公爷好。来，要不然你还是叫我云若吧。我今天冒着名声俱毁的风险叫你过来说话，也并不是来给你叙旧的。哦，只要是六妹妹叫我过来，什么都行。我想，顾家与徐家本就是沾亲带故的，虽说早出五夫，那说起来，也是该叫一声叔叔婶婶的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当初也是称呼侯爷为二叔。你是想让我叫你？想让辈分上，我终究还算是你的长辈了。有好狠的心啊你！哎，大娘子怎么没见着？哎，我也没见到小桃啊。那些个妇人都今年成了精了，定不会想明良什么好。你去找找，别让她受欺负。好嘞，跟你去。人人都说我如今日子过得好，掉进蜜罐里了。还有人说我一个庶女能拿到祖母身边养，都是我阿娘烧高香。可我愿意舍弃这一切锦衣玉食的日子，什么爵位车驾、诰命豪服，我愿意拿这一切来换回我阿娘的性命，只要她能活过来。我愿意一辈子就在盛家那个逼仄的屋子里，吃不好穿不好，没有炭火都不要紧，只要她能活过来，只要能让我枕着她的膝盖，我什么都愿意做。我知道，我都明白。你不明白，我娘永远都不会回来，我阿娘回不来了，她活不过来了，无论我做什么，她都不可能再回来了。我还有很多日子要过，人死了不会活过来，
时间过去了，也不会再回来。小公爷，你已娶，我已嫁，一辈子都不能回头了。红桃，嗯，见了大夫人了。没看到啊。怎么不见我们家盛六妹妹啊？奴婢瞧着六姑娘往西边那院子去了，那院子冷僻少人，六姑娘坐着歇气儿呢。要不，我替大娘子你叫去吧。算了，小蜜操持这么大场宴，她也累了。我去找大姐姐说两句吧。是。公子，我听墨兰的丫鬟说，大娘子在西边的院子歇着。她是累着，我过去看看。哎，这话你是听墨兰说的？对，墨兰说的。我每天都在后悔，我给自己揽了3、5份的差事去做，我不敢停下来，因为我一停下来，我就会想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当初家人不同意的时候，我没能更努力一些？为什么我一定要中了科举之后，才去你们家提亲？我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平日里要出风头，惹得县主情人。我又恨，我恨他们雍王一家，强横、霸道，挟持我爹爹。小公爷，你我之间是天公造物弄人。刘妹妹，你明白就好。也只有你能明白。我只是怕你恨我，怨我。我从来没有恨过你，也没有怨过你。我知道你是很不易的，我明白。为什么？你为什么不恨我？我为何要恨你？你身为人子，当然要替你父母的安危着想。再说了，你后来也不知道宫闱巨变，雍王遇害。你当时实在是没有办法了，我知道的。你应该恨我，应该恨我。小公爷，咱们这一辈子若是一直往回看，那这日子就没法过了。今日我见过你家申大娘子了，我也能看出来。他心里是非常珍爱你的，我也很珍惜我眼下的日子。侯爷待我很好。你心里真爱过他顾侯爷吗？他有像我这样彻夜未眠的想你，你有这样想念过他吗？你有一想到他，就痛哭流涕的怎么去想他吗？啊！
你没有，你没。我也没有为你痛哭流涕过，小公爷。你一直在朝上参他，你有想过我的感受吗？亏他是个明白人，他若是个不讲理的毒夫，我该怎么过？你有想过吗？是，你是你们齐家的宝贝，怎么做都行。可我孤零零的一个人，我以后的日子是要在侯府过的呀。你到底是为了自己的宣泄，还是真为我？你自己有想过吗？我做一切，当然都是想让你好。那也得是我自己觉得好才算好，你自己觉得不算。现在算不算也不要紧了，这一切早就已经结束了，只有你还不肯放下。这小公爷虽说做了言官，入了朝堂，可是这脾气性子还是跟个娃娃一样，想一出是一出。我说我不恨他，不怨他，他反倒生起气来了。难道他想让我恨他、怨他不成？我瞧着小公爷说到后面挺伤心的。我也知道他伤心，可是这么犹犹豫豫的、拖拖拉拉，这以后的日子，难不成要给这些往事陪葬吗？我早骂他一点，他早醒一点，于他、于齐家，还有他大娘子申家，都是有好处。那侯爷呢？侯爷，他不在朝堂上参侯爷，就是对侯爷好了。对侯爷好就是对我好，这以后的日子我就能安安稳稳过。真是变了天了，做妾的竟敢出正言。禹州这穷乡僻壤的知道什么规矩？也就他们敢舔着脸让妾来这种程度。小声点，这一群都是禹州的。禹州怎么了？这天下总归是汴京大内的，不是他们禹州的吧？沈大娘子到得好早，小镇将军来了没有？继续投。不跟你玩了，这个。跟你们说个好笑的，你说这张家嫁入沈家也有大半年了吧，却也没见他们同房几次啊。还想让他生孩子，简直就是做梦。这个贼妇也敢诋毁当家主母！做什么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敢对我们姑娘拉拉扯扯？你樊妈妈，嫂嫂，你刚才说什么？大娘子，刚刚也没说什么，就是在猜猜你会不会说我们禹州话，有没有喝过我们禹州酒？我们禹州啊，青鱼硕大，桑树成片，只可惜地处荒凉，只有劣等的愁杀啊。穷乡僻壤，住口！对，穷乡僻壤。可我们这些人从小就是穿着这些东西长大的，不光他们，
还有将军的亲妹妹，我姐姐，还有将军他自己，还有当今皇后。大娘子生在汴京，生在福窝里头，什么都不知道。这将军最爱吃的酥饼，只有我会做。将军的故乡，也只有我知道。行了，你少说两句。你就是个狐狸精。你说谁狐狸精啊？嫂子，你再说一遍。你再说一遍。哎，这场面大了，这就难免东家和西家有冤，南面和北面有恩。这禹州的、汴京的，哪边都不能得罪。要是自家稳不住阵脚，这席面就更不好看。熏香无觅听候，纵饮朝霞半日晖，风雨捉不透。一人共长消瘦，太高冰泪难流。经书诵罢莫回首，无语随客头。昨夜一树风骤，浓水不消残酒。试问醉里人却道海棠依旧。知否？知否？应是绿肥红瘦。昨夜一树风骤，浓水不消残酒。试问卷帘人却道海棠依旧。知否？知否？应是绿肥红瘦。知否？知否？应是绿